时的雨滴落入眼底，雨伞又遗落原地，迟迟没有再拾起的勇气。为什么明明相爱的两个人最后没在一起，是奔不顺路的人却拼命相互珍惜。我还是想再问你，以后以后的以后，是恋人还是朋友，再选一次我会不会不同结果，失去和拥有都由不得我，怎么会怎么会怎么会，你怎么舍得自己都珍惜。